欢迎继续收听长篇悬疑恐怖小说《摸金天师》，作者风尘散人，演播紫金，后期制作折戟。喜欢本故事，别忘了打赏以及订阅一下。这个时候，青衣他们听到响动，也赶过来了，看到我坐在地上，连忙过来问我发生什么事情了。于是我把自己看到的说了一遍。青衣听完之后点点头说，你看到那些阴兵穿着古代军服是很正常的，因为徘徊在阳间的阴兵绝大多数都是曾经战死的军人，在机缘巧合之下形成的，他们死后穿着衣服自然就是他们死时的军服，不用介怀。我问他，也就是说他们穿的衣服是曾经在历史上真实存在过的？青衣点了点头，真实存在过的。我脑子里隐约之间似乎抓到什么要点，蹙眉沉思起来。过了良久，我才终于想起来，难怪我看那些阴兵的装束那么眼熟呢，原来是因为我曾经在我家看过一本《中国兵器与铠甲史》的书，上面详细记载了中国各个时期的军队装备以及装束，还给出了非常详细的图解，那些阴兵的装束就在上面。如果我没记错的话，那这些阴兵生前应该都是柔然人。柔然，这曾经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游牧民族，活动于公元四世纪末至六世纪中叶时期，是继匈奴鲜卑人之后崛起的草原霸主，铁蹄曾无数南下，与当时占据中原的北魏打得不可开交。后来这个民族灭亡了，彻底消失在了历史长河之中。当下我把自己发现的这个问题就说了出来。你是说外面这些阴兵生前是柔然人？青衣听到之后脸上露出一丝惊讶，随即陷入沉思之中。不太可能吧，柔然人当时主要活动在大漠南北，而我们现在所在地方可是秦岭啊，两者相距十万八千里，柔然人的骑兵以前从来没打到过这里来，更不用说战死在这个地方了，他们的阴兵怎么可能会出现在这里呢？我仔细想了想，很认真地说，绝对没错，如果他们装束是死时穿的衣服的话，那他们生前绝对是柔然人。有点意思呀，啊，柔然的阴兵在守秦岭大山的墓。张静雅笑眯眯地点了点头，长长呼出一口气说，哼，看来这秦岭大山里这个墓葬群里面的秘密挺多的呀。咣咣咣的声音，这时候在古墓刚刚被我们用上清驱邪符封上各个门窗里剧烈颤抖了起来，时不时地发出巨响，就像是有人在外面疯狂地拍打窗户一般。不好，青衣面色一变，我原以为这上清驱邪符多少能坚持一会儿，看来是我想的太乐观了，咱们碰上这批阴兵太过凶猛，恐怕用不了多久就会冲进来了。说完青衣急匆匆的就去了正殿。听了青衣的话，我们这几个人这个时候也没心思继续讨论阴柔阴兵为什么会出现在秦岭这个问题了，且不说讨论来讨论去也都是这些猜测的问题，就算是弄明白这十绝凶坟和阴兵的问题，如果走不出去的话，那也是白搭呀。当下我们几个也连忙跟过去，这时青衣正站在窗口往外望着，也不知道他在看什么，看得格外的出神，足足过了十多分钟的功夫才终于回过头，咬牙说道，杀出去。啥？
你没开玩笑吧？杀出去！吴胖子当时就尖叫起来，那外面可是铺天盖地都是阴兵啊，咱们这样出去的话，那不成心给自己找不痛快吗？不错，出去确实死路一条，不，比死更加可怕。张金牙咧咧嘴说，被阴兵所杀可不闹着玩的呀，直接连三魂七魄一起干掉了，到那时候咱们可就是哭都没地方哭去，连变成鬼的资格都没有啊。我一听这个也是情不自禁打了个哆嗦，阴兵杀人连带把三魂七魄都整死了，那他妈还玩个鸟啊。我终于知道张金牙和罗莎他们为什么在知道外面这些东西是阴兵之后会露出一副吃屎的表情了，心里已经开始后悔来这鬼地方，不来这里我最多是个英年早逝，好歹还有机会去阴间蒸碗孟婆汤尝尝，18年后又是一条铁骨铮铮好汉呢。结果现在来这里反倒要混个魂飞魄散的下场。正所谓这人死变鬼，鬼死变屁，扑的一下可就没了。想想胖子放的那俩臭屁，我心里就堵得慌。15分钟，青衣轻轻叹了口气说，最多15分钟，那些阴兵就要进来了，到那时候我们更没有好下场，躲在这里等天亮已经是不太可能了。说此一顿，青衣继续说道，杀出去或许还有一条生路，我刚才看过了，这批阴兵之所以能这么快破掉我的上清驱邪符，就是因为有东西在指挥他们，这不是一批寻常阴兵，在外面有一个阴将，届时只要我们杀出去找到阴将，将之斩杀，剩余阴兵必然大乱，到时候我们生还的几率必定要大很多。一听青衣这么说，我们这些人精神很明显一振。张金牙问道，现在能确定那个阴将的位置吗？就在对面山坡上，青衣说，距离我们这里2里地的距离，所以仍旧是有很大危险，而且我们需要一个人出去帮我吸引外面阴兵的注意力，这样我可以最快的速度冲到阴将身边，我算过最多10分钟我就能解决那个阴将了，到时候咱们的恶难自然化解。青衣的话一说完，古刹里的人都在看着我，你们是让我出去？我当时就傻眼了，接着狠狠摇了摇头，谁他妈爱去谁去，这反正老子不去，操，满屋子一天到鬼跟鬼神打交道的人，最后让老子一个凡夫俗子出去，你们拿老子当炮灰呀？我可不傻呀，这事儿绝不能干，外面那些阴兵黑压压的不知道有多少，谁出去吸引火力谁准得倒霉，除了你我们出去也没啥用啊。张金牙嘿嘿笑了起来，干我们这行的哪个不是八字硬的能克死爹妈的，我们出去虽然那些阴兵也会欺负我们，但是总归是没办法把阴兵都吸引过来啊。依我看你小子就最合适，你八字最弱，脏东西最喜欢你这种人，你一出去所有阴兵铁打的都冲你来，效果比我们好太多了。是啊，哎，这叫人尽其用啊。吴胖子更是咧嘴笑着拍了拍我肩膀说，这事啊要是你办成的话，哥们儿回头啊给你2件好东西，拿出去轻松能卖个180万，哎，行不？罗莎虽然没说的那么直接，但是犹豫了一下之后还是说道，确实眼下你是最好的人选了，因为你八字阳弱，一出去那些阴兵肯定会打你的主意的，青衣就能轻松很多了。说到这里，这女人似乎也觉得他们这么干太不地道，破天荒的跟我多说几句话，她说，
如果你要真有生命危险的话，你放心，我会过去帮你的。帮个屁呀！如果真到那时候，谁知道你们先想老子还是先想着保命呢？吴胖子这王八蛋更扯犊子，要真要出去了，过了今天老子能不能活下去还是两说，别说给我一个百八十万的古董了，就是给我十个亿我也不能干呢。我心中一个劲儿咒骂着，心中犹豫要不要答应，死活不肯表态。这时候四周的门窗颤动得愈发厉害了，正门的位置更加夸张，贴在门上的上清驱邪符竟然冒出绿色的火焰，缓缓灼烧着符箓。看那燃烧速度，估计最多五分钟左右功夫就得燃烧得一干二净。不好，没时间了，青衣蹙眉说，我先杀出去。说此一顿，青衣犹豫了一下，最后一指我说，你随后跟我出来，没时间犹豫了，要不然咱们都得死在这里。言罢之后，青衣一把抽出一直背在背后那把雀血剑，直接拉开房门冲了出去。房门打开的瞬间，刺耳的尖叫声顿时从外面冲了进来。我分明看见有个阴兵的脸就对着门缝，是惨白惨白的，眼睛直勾勾盯着我看，看得我浑身鸡皮疙瘩直冒。小子还愣什么呢？张锦牙催促说，你再不出去就出卖青衣了。他这么一喊，我心中更乱，情急之下也不知当时怎么想的，竟然一把拉过旁边的周静，急声问道，快帮我看看今天晚上是不是我塌陷呢？你的命宫与极恶宫里黑气缭绕，看不清。周静犹豫了一下，最后咬牙说道，这是生死未卜之相，也就是说今夜是你的一个大劫，活下来就是浴火重生，死了也就什么都没有了。周静的话让我心中一沉，犹豫了片刻，我最终还是决定出去。青衣为我驱尸毒疗伤，救了我好多次，他这个时候只是我去引开那些阴兵，我不能把他出卖，这是我做人的基本底线呢。想好了之后，我也站了出来，看了周静一眼就说，今晚死活别让黑子冲出去，我万一挂了，你就带黑子回太原吧，我爸给我留下的古董店呢就交给你了，有李叔帮忙你能挣个生活费，这是我欠周老爷子的，还给你了。周静一愣没说话，我这个时候也顾不上再和他多说什么，转过身就准备开门冲出去。等等，张金雅一把拉住，从兜里掏出一条红龙拍在我胸口上，这盒哥的珍藏啊，处女的效果好，现在这年头啊可不好找了，在初中里都难找。行了，这感激的话回头再说吧。张锦阳摆摆手，你没有青衣那手速，我怕你开了门之后啊来不及关上，外面东西冲过来，所以呢哥呢帮帮你。我刚要说话，张金牙这货一手打开门，另一手二话不说把我拽了过来，对着我的屁股就是一脚，直接给我踢出去了，然后砰的一声就关上了房门。门外面阴风阵阵，四面八方都是黑压的阴兵，我一出来就懵了，头皮发麻，胸口那条红龙直接烧了起来，眨眼功夫就消失了大半。不过有这条红龙，周围的阴兵倒是没有一下子扑上来，和我保持十米左右的距离。不过我知道，只要我胸口这条红龙一烧完，估计那些玩意儿立马就得扑上来，这简直就是坑爹呀。我心中怨气丛生，忍不住吼道，长金牙，我认你祖宗，如果一定要到后面加个次数的话，我希望是一万次。说完哐当一下，我抽出背后的百臂刀，摇过舌尖，扑的一口血喷在上面，直接摆好了架势，没招了，现在只能玩命了。您刚才听到的是
长篇恐怖悬疑小说《摸金天师》，又名《活人回避》。想听到更多有声故事，请关注新浪微博、喜马拉雅账号以及微信公众平台有声的紫金。